刘家洼的这个49号墓和梁代村的26号墓，哎，这两座墓葬里面都出土了有这个小型的这个精美的青铜器。那么在这个小型青铜器里边啊，有一些残留物，就是有一些白色晶体的这个残留物。经过了这个科技工作者的这个提取、分析、研究，认为这些残留物啊，实际上就是古代的化妆品。其中刘家洼遗址的这个残留物啊，为这个面纸。梁代村的这个这种化妆品啊，是属于铅白，哎，属于两种不同种类的两种化妆品。但是这些化妆品啊，从目前来看，在咱们中国，甚至放在世界，这个化妆品的年代出现比较早，哎，就目前来说的话，认为这个西方现在出现最早的，大约是在距今2400多年。咱们这个东西，这两处遗址出土的这个化妆品啊，应该在2700多年，所以比他们应该早300年。两座墓是有男有女，所以说是这个时期的化妆品使用啊，应该是在贵族阶层才能使用这个化妆品，哎。使用化妆品的性别啊，是女性也用，男性也用，所以这对于咱们研究这个古代的这个服饰文化呀，包括咱们具体说就研究咱们中国这个化妆品的这个产生和流变啊，应该是有比较重大的意义。